概念的记载的单曲歌，名叫《野兽家》，有国家的团队，那我们接着那两张表来，非常欢迎大家来当我们黄昭主委哈，那公共啊，圣母会啊，公共的主持啊，就是啊，那的林默哈，那点两公的林默娘，万不也不娘的林默，因为尊敬啊，咱的家己就变成娘子啦吼。非常感谢，啊，用感谢起来鲁大情吼，咱特别啦，过来讲一段保生大帝哦，咱非常敬佩的这个故事啦吼。这个宋朝的时候，阮家这个保生大帝啊，吴涛神医啊，就在这个身上送了花生米哦，啊，我再恭喜，完事了，那个各位的努力，非常非常敬佩哦，啊，咱妈祖佛。晚会哦，啊，无去交这个保生大帝来结婚啦吼，这是一段真出名的一个戏曲啦吼。结果咧，在什么情况？就是当咱妈祖佛啊咧出巡的时吼，咱保生大帝就着讲啊，就用真大的雨水咧，家己啊水水的面来抹吼，甲阿婆阿姨阿婆都吼。啊，妈祖佛嘛不甘示弱吼，就用真大的风。想要把这大就讲，咱保生大帝吼，这个宝尊啊，甲找回来啦吼，这是一段吼，真趣味，而且嘞啊，无讲真快这个姻缘，但是信用吼，咱都有看到吼，咱保生大帝吴涛啊，阿哥有咱什么？咱都听到有些药神啊，孙真等，啊，甲是啥物嘞？但是有时啊，咱看一些。医生医袂好，药也食袂好吼，所以咱保生大帝啊，各地上的人吼，地上的人，我这什么名？我这许逊吼，我这许逊，伊是咧非常啊高点的一个得病吼，啊，当咧甲所有啊新冠病的病患吼，所以啊，会当咧透过了啊这个这串吼，会当咧哦这个咱的吴神医，甲咱的孙真人啊，孙药神啊。啊，开一开放了后，会当咧清净啊，互伊个身体当然康复吼。来，谢谢，看到吼，咱东海堂的小伟哥吼，今日吼，今日讲，今日这个高家圣母会，今日到三港吼，非常不简单。小伟哥是一个非常吼热爱公益的人，我看起吼，迄时阵是去学校小东吼，走上侪场，佫无要选举的，就是小伟哥。小伟哥来唱歌者，我大家看一下。小伟哥，唱歌者，大家看一下吼，多谢你吼，这个空间顶吼。好，谢谢啊，谢谢。再一次来感谢咱新的高家圣母会哈，咱高文宏主任委员哈。那主任委员来邀请我们高文宏主任委员来上我们的感谢台，来领我们新竹都城隍公园哈，要给你们的感谢状跟奖牌。
感谢着咱四家公主、四家公主带领着咱的这个团结，啊，咱的这个团结，咱的这个啊，啊，咱的家里，咱的感谢啊，四家，咱四家来马祖吼，这个都是去玩的，啊，这个马祖国的，这个大家吼，希望咱大家今晚这么会啊，这个所在家乡快点马祖国。介绍咱要来啊，邀请到咱高家天上圣母会，咱的主神庙天上圣母庙，啊，要来求给咱的这个感谢台。好，咱这届吼，这个神庙啊，有咱的女的进头，查查某的技术人员，有咱男生的技术人员，吼，咱啊，来热烈的掌声，来恭请拜读高家天上圣母会，咱天上圣母的圣驾，好，谢谢，感谢，听众。Thank you.